今天仍旧美恐系列海滨别墅。为了缓解假期的无聊，阿伟带着丽莎特地去自己的私人海边别墅度假，准备享受二人世界。由于连续开了好几个小时的车，俩人呢很是疲惫，所以就躺在床上休息了。期间丽莎去了个厕所，就在她洗手的时候发现了不对劲，这水龙头的水有些粘稠，而且洗手台上还放着一盒药。接着丽莎下意识地打开了镜柜，哎呦我去了，满柜子的药，各式各样的，而且还都是新日期的，不可能是上一任租户留下来的。接着丽莎又来到了厨房，看到桌子上吃剩的食物以及冰箱里满柜的食物，难免让丽莎有点怀疑，这别墅里是不是还有人住着呢？随后丽莎又来到了客厅，这时走进来一个金发女人，丽莎赶紧回到房间叫醒熟睡的阿伟，你快起来，这房子里呢不止咱俩人。阿伟说这不可能啊，反正呢阿伟就迷迷糊糊的跟着丽莎走出了房间。等这么一看呀，金发女人不见了，在哪儿呢？躲了起来。她跟丽莎的想法一样，彼此都不知道对方住进来了。等金发和阿伟一见面呀，这才知道金发是父亲的朋友，父亲提前把别墅租给了他，再加上阿伟去别墅前没告诉父亲，所以闹出了这么个乌龙。没一会儿呢，金发的丈夫麦克购物回来了，金发向他介绍了一下，这是别墅主人的儿子。几个人呢就互相介绍了介绍，认识了认识。随后夫妻俩邀请阿伟和丽莎呢留下来一起共进晚餐，但是丽莎这边呢就这扫兴，走出了房间，坐在台阶上闷闷不乐的。这时一只蠕动的虫子吸引了她，虫子很怪异，不过丽莎没太在意。没一会儿呢，察觉到丽莎不高兴的阿伟走到了她跟前，一顿连哄带逗，夸她美貌赛星筹，低头认错态度肉，最后呢把丽莎哄好了，俩人呢亲上了。转眼间时间来到晚上，噩梦这才刚刚开始。几个人在餐桌上吃着饭，有说有笑的畅聊着，殊不知餐盘里的生蚝正在发生着诡异的变化。饭后几个人来到了屋外，欣赏起了海景。今天的海景格外的美丽，海滩上满是紫色荧光，与此同时呢，周围的植物也弥漫着紫色的烟雾。一向对这个海洋生物感兴趣的金发呢，忍不住好奇心想要过去看看。很快金发就来到了这个沙滩上，这些冒着蓝光的植物呢甚是美丽。金发摸了一下，下一秒他又开始咳嗽干哕，像是快要窒息了。她惊恐地呼喊着丈夫。另一边的麦克发现金发不见了，就开始着急忙慌地寻找了，问阿伟。阿伟说金发刚才出去了，于是麦克就和丽莎决定去寻找金发。麦克急着走在前，可丽莎走出去时却发现外边起了大雾，屋里还散发着一股臭味。丽莎吸进去之后顿时蒙头转向，视线模糊，最终晕倒在地。等她醒来时，周围已经一片漆黑，阿伟这块呢躺在地上睡着了。浴室里传来了金发的咳嗽声，丽莎想上前看看金发有没有事，却被阿伟关门拒绝了。就这么的，丽莎呢忐忑不安的回到房间睡觉了。等到第二天早晨起来时，丽莎注意到窗户玻璃的表面覆盖了一层白色颗粒，十分的奇怪。想起昨晚的浓雾，丽莎有些担心金发，毕竟当时就他们俩出去了。等丽莎来到客厅这么一看，金发坐在餐桌前一动不动的，跟个木头人似的，而且他旁边还摆放着丽莎刚来时在厕所看到的药物。丽莎怀着不安的心情走到了金发的跟前，询问他怎么了，有没有事啊？等金发这么一回头啊，只见他脸上的皮肤红肿干燥。看到这，丽莎就又询问起了麦克去哪，因为她担心麦克会跟金发一样。金发一听到丈夫的名字，赶紧起身，用力扶着栏杆往楼上走。阿伟觉得很奇怪，问发生什么事了。金发却一言不发，径直走进了自己的房间。过后，两人在屋里寻找过后，就决定去海滩找找，看看有没有麦克的踪迹。可找了半天都没发现他的踪迹，于是两人决定先坐在原地休息一会儿，躺在沙滩上享受晴朗的天气。可就在这时，阿伟的肚子突然一阵作痛，他认为可能是昨天海洋吃多了，消化不良，于是就跑进了厕所。之后等他洗手的时候，发现水龙头流出来的都是些污水，其中还夹杂着一些黑色的不明物质。等阿伟走出厕所后，突然听到2楼传来了沉重的脚步声，便走上去看看是不是麦克回来了。结果呢，空无一人。与此同时，阿伟听到金发的房间里传来了怪声，他走到了门口，询问金发怎么了，见对方没回应，便扭动门把手进去了。回到丽莎这边，她醒来后发现麦克突然出现在她的身边，还没来得及问她去哪了，麦克就说呀自己很担心妻子的病情，本来想带着她呢到海边别墅度假散散心，没想到来到海边后啊，她的病情会恶化。随后丽莎问起了安娜得的是什么病，人现在怎么样了。麦克没有回答，只是说要去游泳缓解一下心情。说着呢，他就脱掉了衬衫走向了大海。然而麦克走进水里后仍然不停地往前走，一直走到了大海深处，这让丽莎很是担心。她走上前大声叫他回来，可麦克呢根本不理会，最终消失在了大海中央。丽莎这块在走的时候突然踩到了一个死去的海洋生物，只是在短短的几分钟内整个海滩都布满了这种生物。接着丽莎的脚开始痛了起来，
像是被灼烧了一样，并且还有一只虫子钻进了他的脚底。他强忍疼痛爬回了别墅，喊了半天金发和阿伟都没有回应。更糟糕的是，他脚上的伤口越来越严重，那只虫子在他皮肤里钻得更深了。丽莎只能先用白醋消毒，用刀和烧烤夹取出了虫子，随后又简单的包扎了一下那个伤口，回到房间里换好了衣服。就在这时候，阿伟从金发的房间里爬了出来，丽莎急忙走过去询问到底发生什么了。可还没等阿伟回答，金发呢就从房间里爬了出来，变得愈发黝黑，双眼惨白，跟个丧尸似的。两人被吓得赶紧往外跑，跑出去之后李莎用一根水管卡住了门把手，接着两人呢就跑去邻居家求助，可邻居家房子的门呢早已经被锁死了，喊了半天也没人回应。两人呢坐在了地上，仔细回想一下，捋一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是跟吃海鲜有关系吗？正想着呢，一个光头男的爬了出来，也是翻着白眼，皮肤黝黑，应该就是邻居了。两人只好再次逃跑，朝着公路走去。天空中呢也下起了浓雾，转眼间时间来到了晚上，两人在路边呢发现了一辆警车，上车以后试图通过无线电呢与警察联系，告诉自己的为人，并请求帮助。不久后一个陌生的男人呢接了电话，男人让丽莎他们呢躲进房子里，把所有门窗呢都封好。随后丽莎询问这是否和城市周围的雾气有关，那个男人告诉她这不是雾，是更糟糕的东西。还没等他多说呢，无线电通讯就被干扰了。下车以后丽莎发现阿伟的状况呢越来越糟糕，虚弱的躺在了地上。现在两人呢只能先躲进房子里，锁好门窗，折腾半天了，口也渴了。完事丽莎就想看看水龙头里有没有水，结果流出来的是白色的粘液。随后丽莎就开始怀疑发生的这一切可能都源于大海，应该是有什么化学物品在海洋泄漏了。阿伟这边呢情况越来越危急了，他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在胃里蠕动，他赶紧让女友打开电视看看新闻能否解释发生了什么，可所有频道都只显示紧急警报信息。在电视旁，丽莎发现了一台收音机，尝试调台呢却没成功。之后他又把收音机调到了调幅广播，设法收到了一条当地海洋研究所一位专家的消息。正如丽莎所猜测的，这一切都源于大海，更确切的说是深海，就是环境污染呢导致了深海里的微生物变异，这些微生物以细菌的方式扩散，最终呢达到海面，并在空气中迅速传播，形成了成千上万的这种微生物组成的雾气。现在呢也知道了事情的缘由，阿伟就让丽莎呢别管自己了，在房子里寻找些有用的东西，赶紧走，怕自己到时候会变得和金发他们那样，完事再给你伤害了。但丽莎呢不可能会丢下男友不管的。随后他在房子里地下室呢发现了2个氧气瓶和2个呼吸器，这样一来呢两人就能呼吸到纯净的氧，避免进一步接触空气中的微生物。然后阿伟这块呢身体已经开始出现异样了，开始吐出那种白色粘液，之后还看到了一个奇怪类似寄生虫的生物从自己肚子里钻了出来。不久后呢倒在了地上，视线开始变得模糊，最终呢完全被感染，眼睛变得和金发一样惨白。丽莎这边呢收拾好装备了，这时她听到旁边传来了奇怪的声音，都走过去一看，吓坏了，一个男人的肚子里边钻出来一个骷髅脸。这个丽莎吓得赶紧跑了，可等上来这么一看，阿伟已经没人样了，现在做什么也都来不及了。无力回天，面对想要攻击自己的男友呢，丽莎只能果断了结了他。随后拿上车钥匙，背上氧气瓶，带上呼吸器开始走人。路上丽莎发现整个城市都弥漫着浓雾，视线完全被遮挡了。由于这个原因呢，她无法开车，还没来得及反应就撞到了一棵树上，失去了意识。过后等她再醒来时，发现呼吸器啥的都已经不见了，而且身体呢也感觉到了不适，病情已经开始发作了。丽莎打开车门往前爬，最终倒在了一滩水里。天亮以后，丽莎发现自己躺在了海滩中央，双眼变得和他们一样惨白，不过她还存留着一丝意识。她接受了自己的命运，告诉自己不要害怕即将发生的事儿。随后随着潮水不断上涨，丽莎呢被海水淹没，身体卷入了大海里。电影到此结束。最后简单说一下电影，成本呢比较低，全程一共出现了5个人，剧情呢也比较简单，有一些地方呢有点 bug， 说不清逻辑。说白了呢就是一部海洋环保宣传片，倡导人们呢要保护海洋环境。